黄鳝整体来说哦，比春天的黄鳝稍微大条，我们大黄鳝就这么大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东宝啊。老乡说天气越热，那个黄鳝越大啊。今天晚上我们在搞今年最后一次黄鳝去啊，尘封已久的黄鳝神器。今天放13个笼子，希望产后如花。现在黄鳝看到我去就瑟瑟发抖。出发，慢往上开。我大公开，你莫想我。你莫走。我拿什么养你？听说这个池塘里面多啊，是想。哎，这里空了一个大黄鳝了。这有点多喂点，绿本收获是最好的啊！希望上大家伙。再放一球点就可以了。像这种稻田啊，你再不放就放不成了。这是一大谷子叫口水抓到活鱼了。好，3球点，13个钉了啊！明天早上看能收获多少啊！今年最后一次搞黄鳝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取笼子啊，看看今天收获怎么样。希望大收获。因为我们感觉是空的，没东西啊？空的。还有没入花的？没东西啊？没东西。这个笼子都没打的，是不是有人取走了哦？晓得。那个池塘一条黄鳝里面搞得还算是一个笼子哈。看这里，哦，这个是有，看着这边脸是好些。哦，好几笼子啊！大家看到没？这有头大的啊，在里面啊，大花鳝。咦，到位。没看清。哦，好多看，在里面麻的。我看一下啊。哦，看到了。最后一天收获还可以啊，大概应该能有20条。这个笼子下水了，马上就死了。这个笼子有点多。这个有点大根，如花，这个笼子也多。哇，这秋天搞这么多。再看看这个稻田，好，1个没点，估计也没入花哦。对，这里有一根儿。这秋天5个笼子空了2个。但是呢，它里面黄鳝稍微偏大一点点，看一下，这个偏大了，哎，不什么入花嘞。这条也大了。这还不错。黄鳝整体来说哦，比春天的黄鳝稍微大条，我们大黄鳝就这么大了。但没之前搞得多。没之前搞得多，对。但是呢，感觉天气有点，下半夜有点冷，它不怎么出来还是怎么的啊？很多粉丝朋友建议多么用黄鳝炖黄瓜，我今天炖一次试一下啊。开始宰黄鳝，就我一个人吃啊，你们都不吃啊？你搞黄鳝越来越利索了啊！那必须的，做这个到这儿不是很专业。迷蒙啊！搞点大碗，我估计只要搞我们3-4根我就够了，其他给拨拿去。我对这不是特别感兴趣，只用搞不用吃。1根黄瓜。你要10万我就搞1根黄瓜。不是太感兴趣，怕不好吃，浪费。放点油，盐啊，大蒜、生姜、辣椒、黄瓜、锅子啊，放点紫苏，烧黄鳝。确实可以，香。让我慢慢炒法，我们本地炒法有点闹人，放点紫苏上去，感觉没那么闹了。很多朋友说可以搞那个什么盘黄鳝，那是怎么搞的？这东西就是盘黄鳝，就一整根不切呗。但是人家是打圈的呀。我不知道我为什么打圈。看得到口水了。
搞看，搞点儿。阿姨小呢？吃不起来？我怎么不起来？这么好的口子。这汤变精华了。加米到不？点到不啊？一碗都可以吃的。其实，作为道士是不能吃黄鳝的，不知道他们现在怎么啥都吃。没有以前那么讲究了。但乌爪还是不能吃，像狗肉这些，就5根指头的那个。黄鳝以前爷爷在说是，你这锅子只要炒过黄鳝、炒过乌爪，这锅子永远不会用了，就这样。看你说要这么炒，一定要放紫薯，不然老人。下面的，还把我们这视频了，拜拜。